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大家好，我是陈雅珊，欢迎收看7月25日中嘉台南地方新闻。大台南为合并升格，成为地下市以后，虽然全市的人口是正成长，但是溪北地区所流失2万外人口渐渐被边缘化。上个民进党市长参选人黄伟哲在第一场政见发表记者会当中，就明确表示。伊的第一个政见就是要改善大台南南北发展无平均的问题，将用4大政策来促成溪北地区的进步。第一场政见发表记者会，民进党市长初选参选人黄伟哲就提出要正视目前大台南南北发展无平均的问题，特别是大台南合并升格以后，溪南地区增加了36000外人。但溪北地区却减少了23000外人，安尼发展无平均的状况，不只互溪北有边缘化的危机，就连都会区也会面对着房价一直起、生活品质一直下降的问题。因此，黄伟哲表示，这个问题伊一定要改善。自从2010年咱台南市升格以来，大概拄到一个大的问题，就是这个溪北边缘化。这个过去旧的台南县区的民众，包括这个新营，包括甚至包括麻豆迄边遐，拢感觉讲这个发展有点失衡。按为数字来看起来，台南市这为2010到降时2017，67年来，人口是增加这个13000几个人，净增加，但是溪北是减22000几个人，是净减少。所以说，这个部分代表讲。人口一直往都市集中但是对着地方的这个发展慢慢变成一种失衡状态。所以我想，未来若准有机会，咱希望讲提出种种的政策，徛伫这个市府的角度，会当平衡这个城乡发展，平衡南北发展。其实重北轻南，迄是整个台湾的问题，但是伫台南的问题变成重南轻北，这毋是。刻意造成，是人口自然流动造成，所以咱希望讲是未来市情的这个建设的推动，应该是兼重平衡发展，伫大市场的这个政策的延续上，一方面延续赖市长的政策，另外一方面对着这个溪北的部分，咱希望阁有杀出较济的政策来，互溪北的人口的流动净流出来减缓。黄伟哲将针对在地产业发展、交通运输以及建立农业品牌，来一步一步改善溪北地区的经济。同时，伊也希望党内同款要参选、要互相竞争的党人，踊跃发表政见，用良性的互动来拍一场优质的选战。台南新闻网赵张伟忠采访报道。为了提供台南乡亲更较完善的救灾品质。爱尔利医疗集团第25号上午，捐赠一台财前勘查车和市区消防局，而这是该集团捐赠的第2台，希望借此抛砖引玉，和更较侪热心人士共同投入公益。长时间投入公益活动的爱尔利医疗集团，第101年捐赠台南市第1台财前勘查车。也因为县市合并之后，需要更加多救灾资源，爱尔利集团也伫25号，由董事长夫人甲董事长特助代表之下，正式捐赠第2台灾前勘查车，希望强化台南的救灾品质。此时，响亮的警鸣声代表新的生力军正式加入台南市政府消防局的灾害抢救工作。101年的时候我们也有这个爱尔利6号了在后面这个我们常董事长非常热心听到我们消防局需要的装备器材很多，那么就大力的来支持我们，也代表我们整个消防弟兄呢感谢我们爱尔利集团常夫人以及特助这个李特助
来见证我们这部车子，那么我们会好好的来保养，好好的保养，让它发挥最大的功效。借此，然后抛砖引玉，带领更多我们民间的力量，来展现，唤起社会善心人士及公益团体更多的善行。为了维持良好的救灾品质，需要精湛的技术外，亦需要性能良好的灾情勘查车，能让救灾人员在第一时间内到达救灾地点，以提高救灾的品质，让民众享有更好的救灾服务及生命保障，使这个社会充满了爱与希望，也表达回馈乡里不忘本的经营理念。这台灾情勘查车设备完整，无需要另外增加设备，就会当马上使用。消防局也回敬感谢奖牌，希望社会有更加侪热心的人士，会当做伙投入公益，创造更加好的社会。台南新闻郭博义采访报道。第二届安平剑赛杯棒球邀请赛，伫8月4号到6號，將伫文中66甲文小45個場地展開。這次總共有42支隊伍參賽，選手攏會當摕到限量的棒球便當、甲劍賽的 T 恤，並且還有安排隨順劍賽的活動，要互參賽的選手有難忘的回憶。一在各式表演团体带来充满活力的舞蹈，也为这届安平剑赛杯棒球邀请赛的记者会热烈开场。这场比赛除了特别设计剑赛造型的奖杯奖牌，更有男婴上工精心打造的限量棒球便当。同时，伫比赛之外，也有安排实地走访安平找寻剑赛的活动，以及20间店家提供优惠，要互参赛的选手对台南留下难忘的回忆。我们延续去年我们从因为叫做剑狮杯邀请赛，所以很多东西都跟剑狮有关。我们的剑狮 T 恤、剑狮水，然后还在带着大家去寻找剑狮。那我们今年呢，更融入了我们带着小朋友我们设计了 Q 版的剑狮娃娃，还有打卡拍照区。然后呢，还有一个最有特色的剑狮便当。那剑狮便当去年只有棒球的意象，今年把所有剑狮的图腾都放进去了。那这是我们第一次跟学校合作，跟南英商工的餐旅科合作。那也很高兴大家都可以来这边。那我希望来这边打球的小朋友不只是打球，所以我们还设计了一个电影的欣赏，那是一个身障的韩国电影。那希望小朋友借由电影可以学习到，我们不要只会想着赢，要学着面对输的压力。透过开球的仪式，也宣告这届的赛事将伫8月4號到6號展開，總共邀請到全國12個隊伍，伫文中66甲文小45個場地登場，也歡迎民眾到店來為比賽選手加油。台南新聞山林根採訪報道。金華社區推動社區發展工作成果備受關注。為了打造優質的飲食家園，社區特別利用滴水鋪設的原理，建設生態景觀池，佮搭配魚菜共生的概念，打造天然的循環系統，營造自然生態佮優質的休閒空間。這座位於金華社區的景觀生態池，水一清，會當看到真濟魚仔佇內底游來游去，邊仔閣有古早水盒仔，方便回來公園的民眾洗手。尤其是這樣好的環境，是利用雨水回收再利用，加上滴水鋪設的原理所建造，形成一個寶貴的地下水庫。生態村咱來迄個，就是講這個公園，伊有一個優先的條件，就是伊這個基地有保水，基地保水，咱的落雨的水滲透落去佇這個儲存的這個土骹頭落佇12米至15米深，那麼咱這個用這個龍井這個原理咱把這個水佮按12米至15米深的水佮甲誘導轉來這個使用雨水重複來使用咱咱在這個水池內底咱有放一卡迄個3噸半迄個水桶，啊，水桶內底有放一粒迄個有一個循環馬達。
循环莫达吼，把这边的水吼加过吼另外这边，加过另外一边，迄边吼有一粒假山，假山吼按迄个水吼按假山吼，搁再吼冲落来吼，变做滴水瀑气。主要透过滴水瀑气来增加水中的含氧量，而且借着鱼菜共生的循环系统，利用莫达将底下内底的水抽到塑胶管内底。不但将水中的养分提供给植物，也会当靠着植物的根部来净化水质，然后再排入水池当中，成为一个真好的生态循环。滴水瀑气吼，伊的这个水中的含氧量吼就增加，水中的含氧量增加，伊内底吼伊的生物鱼啊吼就会活，伊的水草吼就活甲真好，水草吼有净化吼这个水质的功能，这鱼啊吼伊放晒落去吼。除了吼，这水草甲伊净化以外，咱社区吼，搁再坐迄个吼，迄个船轮吼，咱环保局伊搁补助咱一条经费吼，落去做这个设备吼，做一个鱼菜共生吼，这个规划，这鱼菜共生这个规划吼，用起来了后，这水质吼，搁再经过吼，这个鱼菜共生的系统吼，落去净化了后，这水吼，搁提供倒转来互鱼啊使用，所以循环一直在循环，一直在循环咯。这个起来吼，这个水吼，就拢保持清气的水。这个临港生态的景观池，将原有立建筑观念的景观功能，延伸为自然生态加健康生活环境。不但为金华社区居民营造一个优质化、兼顾社区环境的休闲空间，而且在欠水的时阵，佮提供当地民众真好的资源，兼有防灾的效果。咱新闻嘉山林根采访报道。新口群一个马上登来新闻现场。正确开启车门很重要，不然怎么开呀？下车要转头注意后方来车，再慢慢开车门。这是两段开车门啊！两段式开车门，两段式开车门，两段式开车门，因为很多要说3次。欢迎你和我一起来收看《非读不可》，台南爱读册。情人节也是向另外一半表达心内意爱的好时机。对此，台南一间音乐文创公司特别推出情人节的录音优惠，把你心内想要讲的话，透过歌声传达给对方。而且除了录音以外，该公司也有提供歌曲创作等等的课程，让对音乐有兴趣的民众会当有一个展现自我的机会。这份爱默默浪费，我们都忘了拒绝，只好得稀释眼泪，强忍学会寂寞的包围。这故事的情节写不出结尾，我们都遗忘了进退。为着让更较侪介意唱歌，也就是对音乐创作有兴趣的民众，在南部会当得到专业的培训。但这间音乐制作公司因此成立，无定期邀请在音乐领域的专业人士，提供包括唱歌、录音、乐曲、甲歌词创作等方面的课程，省下民众一转路到北部的时间甲麻烦。我们经营的面向是说，希望让我们在地的包括年轻朋友，或者是说有兴趣针对流行音乐，不管是作词作曲，或者说歌唱，还是说后制，包括音乐制作这一方面有兴趣的朋友，都能够来加入我们。但包括我们现在目前经营的课程，这些同学也慢慢的跟我们在做一些业界的一些案子，包括有一些唱片的案子，我们也都会让同学能够去发挥他们上课所学的东西，然后结合自己的创作。那我们也会经由引导这个过程，让他们作品变得更专业。为了跳脱一般人感觉录音室只有专业唱歌人士才会当入去的印象，
该公司鼓励一般大众只要有兴趣，拢会当到录音室，伫老师指导之下进行录音，而且搭配七夕情人节，阁有推出优惠活动，邀请男女朋友做伙到录音室，唱出对双方的意爱。因为我以前都有一个画面，因为以前常单身嘛，他会发现如果有一个女朋友能够一起唱情歌，那种感觉画面应该很好。所以既然我们有这样的空间呢，然后我们希望录音室不要给人家一个很有距离感的一个刻板印象。所以我们希望说，能够结合我们暑期的一些活动，包括这一次的七夕情人节，我希望欢迎我们有伴侣的朋友能够带着伴侣，或者说私底下来录一首歌，然后想要当情人节的神秘礼物送给对方，我觉得这也蛮甜蜜的。你其实除了男女朋友以外，单身的朋友也会当把心内想要讲的，透过录音的方式来传达给家己介意的对象，成为另外一种告白的方式。但是我们山林根采访报道。针对两骨方面的疾病，过去常见的就是开刀，所以现在大部分都会当使用微创手术来治疗，因为空喙小，会当减少病人倒伫病床加住院的时间。传统两骨手术空喙大约3到5公分，手术时间至少2点钟以上，大约1礼拜才会当出院。但使用微创手术，空喙只有1公分，甚至上午开刀下晡就会当出院，复原的时间非常的紧。那这手术的优点，那就是伤口非常小，那伤口可以小到甚至只有1公分。那其实病人就可以用肉线体，可以不用1公分，可以不用拆线。那病人恢复非常的快啊。那通常患者如果早上手术，其实下午就可以回家了。下午是可以自己走回家的，不是坐轮椅或者躺着回去的。那有些患者如果担心的话，会让他住院住1天。那开完刀其实下午就可以下来走路了，所以会恢复得非常快。那回去的话也不需要卧床，都可以行走，都可以自然，都可以正常的日常生活。这名35岁的苏先生，原本因为坐骨神经痛影响行路，已经1个月无去工作，就是后到呾骑车行路拢无问题。只要坐着走路都会很痛，对右大腿会麻掉，就是整天都麻着，对造成要弯曲也不好弯曲，然后经过手术啊，刚开完刀就可以走路了，吃了2、3天的药，也没有酸痛了。医师指出，手术后虽然也是有可能产生神经受损，也就是感染，但比起传统手术，机会已经真少。而且随着医疗的进步，现在所谓两骨手术，拢已经会当用微创的方式治疗。但是文章山林根采访报道。这个城市若要进步，土地开发是非常重要的。以台南市来讲，就是用市地中划甲区段征收的方式，陆续完成到云仔、水沟社等地区的开发。目前正在进行的有平实营区、因空炮校等区域，到底各开发区有啥物款的特色甲环境呢？透过专题报道，带大家来了解。土地开发堪称是城市进步的动力。透过市地重划及区段征收的方式，让旧市容得以焕新。除了增辟休憩活动空间，打造绿美化环境，也提供优质居住社区，健全都市的生活机能。县市合并以来，台南市的土地开发已累积许多成果，包含水交社市地重划、9份子市地重划、安平水景区段征收、德高区段征收以及新河社内区段征收。其中位于安南区的9份子市地重划区，占地101公顷。这个地方原来多是渔温地，全区属于盐水溪流域内，具有丰富的自然环境及生态文化，
因此区内的公园以原有的水岸景观为主，再利用潮汐进行红树林复育，塑造台南市首座低碳示范社区。这种生态延续性的规划设计，让本区获得2015年国家卓越建设奖优质奖的肯定。而南区的水交社湿地重划区，富含人文艺术气息的水交社公益聚落率先成立，在2016年6月开幕。目前有12个艺术团队进驻，类别涵盖金工、琉璃、木艺、陶艺等等，让这个老眷村有了新风貌。这边的环境其实非常的棒，因为可以看到这边是处在一个公园里面，那所以很舒服，环境很舒服。而且我们来这边有一个很大的好处是，这边有很多的工艺家，那我们可以就是互相的学习。因为这边的环境其实非常好，就是在公园里面做东西的感觉。那如果做累了，就是抬头看看窗外，有很美丽的树啦，然后有鸟那边跳来跳去这样子。所以觉得这边是一个很适合当工作室的地方。为了城市的永续发展，土地开发永远都是进行式。未来2年内，台南市开发的执行脚步不会停。例如平时营区市地重划、新营客转市地重划、永康物流市地重划、南台南站区段征收、永康炮校区段征收、中国城暨运河新钻区段征收等开发区的建设。位于永康金华地段的陆军炮校开发案，市立总图书馆确定落脚此处，2017年5月进行开工典礼。原军事重镇化身文教地标，将为台南市人口最多的永康区带来新气象。那这块土地呢，有80几公顷，我们第一期动工的范围大概16公顷左右啊。那未来我们在这个土地上不仅仅是创意园区，那也有这个办公的厅舍办公的厅舍。那另外还有一个公园，提供给市民休憩。目前台南市的最大的公园是台南公园，大概14到15公顷。未来这个地方的公园会15到16公顷，也是会有提供给我们永康市民以及周边的台南市市民一个等同于台南公园规模的大公园在这边。那另外呢，也会有一个户外的表演场所。我们希望台南市是文化首都，也希望它是一个书香的城市。属于台南市本身的总图书馆就落在这里。南台南镇方面，透过整体开发方式，结合既有的巴克里公园办理扩建，以提供市民更优质的休闲去处。另外，本开发区在规划阶段接受民间建议，为都市保留了一片荒野。这种尊重原生生态的新建方式，更拿下2017年国家卓越建设奖项中最高荣誉的综合卓越成就奖。真好势啦，会当安尼四面八方拢会当看，拢会看会到有吼，这感觉讲非常好诶。这所有的这个公园内底，我感觉讲这个所在足适当诶，会当互这老人来这安尼佚佗，这非常好诶。这个公园给我的气氛就是还蛮清幽，就像我们有时候我们累了，就是去文化中心去表演完，或是看完一些表演的话，可以来这一边散步，来散散心这样子。开发之外，市府也秉持低碳城市的理想，例如长盛营区透过变更都市计划，将原本需移除的绿色隧道划入公园用地，以保留原本植栽，创造当地特色。这样的规划设计方式也得到认同，并获得2017国家卓越建设奖优质奖的肯定。另外，平时营区仅移植影响公共工程的树木，其余树木则采取原地保留的做法，以提高其存活率。在平时公园里，除了老树保留外，更将军方旧有的营舍改造成充满浓厚艺术气息的环境艺廊，
让本区获得2017年公共景观类建筑原野奖的殊荣。土地开发是一条长远的路，市府团队将逐步前进，让市民看到改变，期望打造台南成为宜居的幸福城市。气象。明仔天气是好天，中昼过后地降轮转好，温度28度到33度，然后进入四成，海面平均风力4级到5级，上大阵风7级。感谢你收看7月25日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陈雅珊，咱再会。